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能提高倒角刀耐用度的用法。如果你的倒角刀只能加工1000个料，你学会了我这个方法，那么至少可以加工3000个以上。这个视频可能会让部分工程不爽，建议大家点赞收藏。大家换刀时应该经常发现，倒角刀总是在2个刃的一个点磨损，磨损点附近都是好的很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是程序的问题。那好，接下来我们通过视频来跟大家解析一下。首先我们看这个图啊，2个工程做的程序，你看哪一把倒角刀好用，耐用一点？那肯定是这个了。为什么？你看这个工程做的程序，它的倒角刀永远只用1点。我这个刃有那么长，但是它永远只用那么1点，所以它这个肯定没有这个耐用。你看这个工程，它的倒角刀把一整个刃呢，几乎上用的淋漓尽致，所以它这把倒角刀肯定耐用一点。铝件就无所谓了，但是钢件呢就不一样了啊！你这个能做1000个产品倒角，但是我这个倒角刀的用法却能做3000个以上。所以如果做钢件的老铁，你们的倒角刀如果磨损的快，你可以在这方面找一下原因啊。